看看，停的不错，外围直接来了一脚漂亮啊！一脚精彩的世界波。这球他出脚的时候，你看不出来是要进的样子啊。是，这西里诺踢了一个落叶电梯。这个球，董春雨有点准备不足，当然确实起脚很让人意外。是，离门很远，而且他这抽射呢，这个球前半段完全弹道向上。是。 来到门前是有一个弹地，所以这种球本身它就有这种突然性，然后呢再加上弹地，对门将来说更难去处理。而且它离得远，真是这个猝不及防之间，这球就飞过来了，越飞越往门口掉啊！而且它射门的一瞬间已经有防守球员，你看，宋志伟逼到这个球是从宋志伟胯下钻出来的，然后。 我觉得这种球其实对门将来说确实很难，因为他的难度就是在于这个球他突然之间出现在自己的面前。是你哪知道这球从哪儿来的呀？